老板要一片辣片，一包小螺丝，自己拿吧。妹妹给你。姐姐，我想吃雪糕。老板再要一个大的雪糕。大的雪糕五毛。妹妹走吧。等一下。这个给你。谢谢老板。老板要两捆玻璃丝，一片辣片。我爱包方雪梅。我再拿一包小铃铛。姐姐先给我带。哇，又没在家。阿叔自己拿。你的雪糕。吃过五种以上的，我把小卖部送给你。嗯，自己拿吧。妹妹给我吃一点。老板再来个大的雪糕。给你。寻找天空的翅膀，鸵鸟。
老板要一片牛肉，一块烤肉丝。我爱包点面方便。好，让我自己拿。哥哥，给我吃一点。老板要一包小炒，一毛钱辣条，不在那自己拿吧。老板，哪片辣片？麻烦自己拿。我给你两毛，回来回来。这个给你吧，谢谢老板。老板要一包鸡头，鸡头五毛。我妈跟我说两毛，我好像吃鸡头五毛。看吧，孩子馋了，这样吧。这个给你吧，谢谢老板。老板，我再要片辣片，自己拿吧。